翻嚟節目時間，大埔日隆灣面積1200多呎嘅單位，歐式風格混合咗現代嘅設計手法，室內用色以淺色為主，配上部分用色較鮮豔同埋造型獨特嘅傢俬。另外，設計師將單位其中一間房拆走，改成廳嘅一部分，並且加設開放式吧台，方便屋主招呼朋友。全屋用咗75萬裝修。這個位於大埔日隆灣的單位，整體設計用色比較淺，亦都沒有多餘的修飾。户主會比較多不同類型的飾物，會很多元化，而且我相信之後都一直變。顏色方面，主色就會用白色為主色，希望點少少木色或者是米色之類的顏色，增加暖意的效果。原因是为了配衬室内有不少用色大胆的家私和摆设，客厅米色皮制梳化，上面放满了七彩颜色的枯笋，旁边摆放了两张浅绿色布艺小型座椅。配以银色不锈钢凳脚，造型特别。近露台的位置摆放了一组色彩缤纷的储物柜，呈不规则的形状，上面放置了清新小型盆栽。单位实用面积1200多呎，只有屋主一个人居住，用不着4间房。设计师将靠近客厅的房间拆走，纳入客厅的范围，反而更加符合屋主的需要。户主佢有即係佢都比較好客嘅，咁佢會用好多時間招呼朋友啦。咁我哋打通咗嗰個房咧，就同個廳連接翻。咁其實就做咗個吧台嘅空間。咁希望佢同朋友去交流嘅時候啦，亦都比較方便啲。開放式嘅吧台設計同樣簡約，高身凳係白色木製，後面嘅儲物櫃層架裝有射燈。可以令到色彩斑斓的收藏品更加立体。单位的楼底够高，有超过10尺。客饭厅位置安装了吊灯，有助营造不同的气氛。吊灯分别安排了在客厅的正中间，就要来管住这个空间本身，即是客饭厅会分明了。而吊灯也安排了在餐台的正上方，主要就照射在那个餐台的台面本身的，希望那个气氛会更加好咯。屋主对欧式家私情有独钟，特别揀选了餐台和餐椅，款式是经过改良的古典设计。木制餐台表面经过打磨，涂上特制的光油之后，可以看到不规则的花纹，再配上幼身银色金属台脚，多出一份时尚感，效果亦都比传统的古典设计更加轻巧。配置的餐椅分金和银两色，椅背是由金属条子流出的花纹组成，充满古典味道。屋主爱好收藏艺术品，设计师预留了饭厅旁边的位置加装储物柜，等屋主可以随意摆放心爱的收藏品和艺术书籍。主人房设计贯彻全屋主题，双人床靠窗摆放，墙身贴上浅色花纹墙纸，旁边的矮身储物柜是浅啡色，窗台摆上一幅艺术油画，以朦胧景色作为主题。旁边的房间划为衣帽间，两边做了高身衣柜。